在电影中，经常有主驾将方向盘交给副驾操控，自己把身体探出去射击或打架的情节。那么这种情节在现实中真的能实现吗？为了验证这个问题，刘岩二人组在机场摆出了一条简单的赛道，两人先分别驾驶一辆汽车在赛道上跑了一圈，记录下所用的时间之后，两人开始进行第二步的实验。主驾只负责踩油门和刹车，方向盘完全交给副驾操控。经过测试，两人单独驾驶所用的平均时间为62秒，合作驾驶所用的平均时间为61秒，确实相差不大。不过他们这种驾驶模式其实和电影中的还是不太一样，于是两人又继续进行了进阶实验。两人在赛道边上立了几个靶子，主驾驶的成员需要在行车途中用彩弹枪打中这几个靶子。行车途中进行瞄准确实不太容易，在第一次实验中，杰米只打中了一半的靶子，两人的实验用时也比之前多了17秒。而亚当的表现比杰米还要差上很多，他只命中了1/4的靶子，行车时间也比之前多了30秒。所以最后两人总结，只讨论这种操作在现实中能否完成的话，答案是肯定的。但有一点需要注意，那就是这种操作只适用于把头轻微探出车窗进行射击的情况，因为这样主驾依然可以踩住油门踏板保持车速。像有些电影中主驾探出整个上半身去射击就不太真实了，双脚一旦离开油门踏板，车速就会逐渐降低，无法持续跟住前车。在电影中经常有主副驾驶在行车途中交换驾驶者的情况，那么这种操作在现实中具备可行性吗？这个问题非常容易验证。为了更清晰地拍摄两人在车内交换座位时的细节，杰米切掉了轿车的顶棚，在上面安装了几台摄像机。随后两人开始实验，亚当先把汽车加速到一定状态，接着两人解开安全带开始交换位置。杰米先蹲到座位上，从后方接过方向盘的控制权，接着亚当快速从前面转移到副驾驶的位置。在此过程中，汽车除了稍微偏离方向撞到了一个雪糕桶外，并没有发生其他失控的情况。后面两人又进行了几次交换实验，随着两人的动作越来越熟练，他们的实验速度和车辆控制也保持得越来越好。所以两人总结，在汽车行驶途中交换位置其实非常容易，电影中的情节被证实为真。考虑到这期节目的时间还长，后来两人又想到了一个可以验证的电影情节，主驾司机在追车枪战的过程中意外被敌方打死，这个时候为了不让车辆失控，就需要把司机的尸体抛出车外，让其他人接管。这种实验的危险系数提高了不少。两人再次请出了假人，考虑到假人无法操作油门和刹车踏板，两人对这辆车进行了适当的改装，让汽车在启动和加速阶段可以由后排的亚当操作刹车和油门。速度上来之后，两人开始实验。杰米解开假人的安全带，一边扶着方向盘，一边想办法把假人推下车，结果假人意外被车门夹住了，直到汽车冲过终点线，他都没能把假人推下去。安全起见，两人只能回到起点重新开始实验。事实证明，把一个不会自行移动的人推下车确实没那么容易，车门在行驶途中无法长时间开放，这种情况下还要一边控制方向盘一边把假人推到车外，很容易造成车辆降速和失控。不过在多次尝试后，亚当还是成功完成了一次实验。所以最后两人总结，虽然有一定难度，但把司机推下去由副驾驶接管车辆的操作确实能够在现实中完成。本条留言被证实为真。互联网上经常流传这种热成像仪抓拍到人类放屁瞬间的视频，在影视作品中偶尔也会使用类似的情节，但很多人怀疑热成像仪真的能把人类的屁拍摄出这种效果吗？这就是亚当和杰米本期要验证的问题。为了研究这个问题，亚当一口气喝下了4瓶碳酸饮料，想要在肠胃中积蓄足够的气体，但即便如此，他还是没有想要放屁的感觉。于是亚当只能退而求其次，改用加热和气体循环设备做了一个自动放屁机。这套设备可以把空气加热到37摄氏度再释放出去，模拟人类放屁时的情况。但在热成像仪的照射下，它并没有表现出类似电影镜头的画面。后来两人又尝试了将热成像仪抵近拍摄，一段时间后，自动放屁机的喷口已经被热空气加热成了红色，但热成像仪中还是无法观察到空气流动的画面。专家表示，这个问题的关键在于密度，低密度的气体几乎不发射红外线，所以自然无法被热成像仪观察。制作出来的呢？这个主要是看画面中气体的颜色深浅。热成像仪显示彩色和黑色的都有，无论何种模式，颜色浅的屁就是用高温气体模仿的，颜色深的屁就是用低温气体模仿的。亚当和杰米后来用这2种气体顺利模拟出了深浅2种不同颜色的放屁效果。总之，无论何种效果，这种画面都不是真正的屁能实现的。所以最后两人总结，正常的屁在热成像
像仪下根本无法被观测到，很多电影和热门视频中的内容被证实为假。据说只要弓箭射得准，就可以让一支箭矢劈开另一支箭矢，这是电影《罗宾汉》中的一个情节。那么这种事情在现实中能够办到吗？三人组来到一个射箭馆，先向射箭馆的老板咨询了一下这个问题。据老板所说，箭矢追尾这种事在他们圈子里其实并不罕见，约有1/3000的概率。但是像电影中那样把箭矢劈成两半的情况，他还从没有遇到过。得到答案后，留言团队也在当地举办了一个小型的射箭比赛，一共有16位民间选手参赛，但没有一个人能完美劈开另一支箭矢。后来托利使用复合弓，在很近的距离尝试了几十支箭，也没有还原出电影中的效果。于是三人将一捆箭杆固定在靶子前方，让托利继续尝试。这次在射了几支箭后，托利终于劈开了一支箭杆，但只劈开了10厘米左右，并不像电影中那么完美。三人组认为想凭他们完成这个实验怕是不太容易了，于是格兰特制作了一个可以代替人类射箭的机械装置。机械装置的一致性确实比人类强了很多，每次中靶的位置都非常接近，但仍然没能将前方的箭矢劈开。三人只能继续使用之前的办法，增加箭杆的密度确实让命中率大幅度提升，但遇到的问题也和之前一样，被射中的箭杆最多也就是被劈开一部分，还是没有一根箭杆是被完整的劈成两半。于是三人又用抵近发射的方法尝试了几次，但还是那个问题，弓箭在发射后本身就会左右扭动，即便最初是命中了箭杆的中心位置，前进一段距离后也会偏离轨迹。三人又设计了一个更极端的实验，格兰特制作了一个2侧开膛的铜管，他们把2支箭都放在铜管内进行了实验，但即便是有铜管的约束，箭矢前进的方向还是会偏向一侧，无法将前面的箭杆完整劈开。本来三人组是想就此得出流言为假的结论，但很多观众认为他们的实验还存在一定的改进空间。有一种纹理非常笔直的木材非常容易顺着纹理被劈成两半，观众认为用这种木材制作的箭杆应该更容易被劈成两半，于是三人按照观众的要求使用这种木材制作了几支箭杆，准备再进行一次实验，并且这次三人连使用的器材也全换成了更符合时代背景的产品。复合弓换成了紫竹木制作的英国长弓，箭头是用传统工艺锻造和打磨出来的，箭羽也是用新鲜的鹅毛手工绑上去的。道具做好后，三人用它们进行了新的实验，结果2支箭都用传统箭矢的情况下，后面那支箭追尾后直接断成了2截，即便将后面的箭换成现代箭矢，它在命中传统箭矢后也会同样发生了严重的弯折，而传统箭矢因为尾部要绑鹅毛，反而意外加强了它的尾部强度，被命中2次也只是受了些轻伤。格兰特认为这种情况也和发射距离太近导致弓的弹力无法完全释放有关，于是三人只能重新距离远距离发射的实验，但这样箭矢的命中率又会大大降低。尝试了几十次之后，三人决定放弃使用传统器材进行实验，而是请了一位使用复合弓的职业选手帮他们继续进行实验。职业选手射了60多箭，终于完成了一次比较完美的追尾，不过他这次箭矢追尾也只把前面的箭劈开了1/3左右，还是无法将它完全劈开。后来三人又尝试了一次用竹子制作的箭杆，结果这次职业选手只用了1箭就完美复刻出了电影中的效果。但众所周知，使用竹子制作的箭杆是亚洲国家的习惯，欧洲的竹子是近代才引进的，英国古代根本不会使用竹子制作箭杆。所以最后三人总结，在试过多种不同的实验方案之后，三人确定电影中的效果在现实中无法复制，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据说将少量黑火药装进鱼叉之中，就可以制作出一个简易的水下 RPG。在电影《深海狂鲨》的结尾，主角团就是用这样的方法干掉了那只转基因鲨鱼。那么问题来了，这种方法在现实中是否真的有效呢？这一情节需要验证的地方有很多。首先，在电影中，主角团是用一只车载电瓶当作能源，将正负极短接来引爆火药的。但格兰特认为，把导线扯得那么长，车载电瓶的电压是绝对无法引爆黑火药的。经过测试，过长的导线确实无法点燃黑火药。电影中的这一情节并不正确。接下来是第二个问题，装了火药的鱼叉是否还能射那么远？这倒是没什么问题。托利在鱼叉中装了一些沙子充当配重，结果他依然能轻松命中30米外的鲨鱼模型。第三个问题是从信号弹中收集到的黑火药是否能制作出威力相应的火箭弹？在电影中，主角团是拆开10枚信号弹，收集其中的黑火药制作出的临时火箭弹。格兰特仿照电影中的方法，拆掉了1枚电影中的同款信号
号弹，但经过测量，1枚信号弹中就只能收集到1.5克的黑火药。想要收集到主角声称的炸药剂量，粗略估计至少需要450枚信号弹，完全不是10枚信号弹就能解决的。电影中的这处情节也不正确。最后2个问题可以放在一起验证。它们分别是电影中那个剂量的黑火药爆炸是否真的有那么大的威力，还有在这种威力的爆炸波及下，主角是否真的能全身而退。因为鱼叉中实际能装填的火药剂量和主角声称的火药剂量，以及能产生电影中威力的火药剂量可能存在较大差异，所以最后的实验他们要分3次进行。一次实验3人使用的就是能装满1只鱼叉的黑火药，约28克左右。3人把一个鲨鱼模型沉入水中，并且在距离鲨鱼不同的位置分别布置了多个爆破盘。准备就绪后，3人引爆了黑火药，但水面上迟迟未传来动静，他们还以为是引爆装置出了故障。实际检查过后才发现，黑火药早就被引爆了，只是28克的黑火药爆炸的威力实在太小，连一丁点水花都没有掀起来，鲨鱼模型也只被炸出了一个很小的伤口。显然电影中的这部分情节就更离谱了。在电影中，主角自称向鱼叉中装填的黑火药剂量是680克，第2次实验3人就要按照这个剂量进行，但实际上680克黑火药的体积和一瓶中型可乐差不多，完全无法放进一只鱼叉里面。不过单就爆炸威力而言，它倒是有些接近电影中的效果。水面上被掀起了一定量的水花，鲨鱼模型被炸成了多个碎块。看来即便是使用主角声称的炸药剂量，也还是无法还原出电影中的爆炸威力，这一部分也可以被证实为假了。那么想要制造出电影中那种爆炸威力，到底需要多少黑火药呢？爆破专家弗兰克根据他的经验推测认为，应该在181公斤左右。于是3人按照爆破专家的建议，在水下布置了181公斤黑火药，进行了最后一次实验。这次炸药爆炸之后，掀起的水花半径和高度确实和电影中的相差无几。水下的爆破盘经过检查，距离爆炸中心15米和30米处的爆破盘都碎掉了，只有45米之外的爆破盘依然保持完好。而在电影中，主角距离爆炸中心也就15米左右。显然在电影中那种爆炸威力下，主角是不可能毫发无伤的。电影中的这一部分也不真实，所以最后3人总结，一共5个需要验证的问题，电影中4处都和现实不符。电影中的这一情节被多次证实为假。在火影忍者中，在水面上行走可以说是所有忍者的基本技能了。据说现实中的忍者也有一种能在水上行走的神秘技能，只是他们是靠一种名为水蜘蛛的忍具才能在水面上穿梭自如的。所谓水蜘蛛，就是一种用多块木板组成的宽大鞋子，像王莲一样通过增大受力面积将人浮在水面上。亚当根据资料上记载的方法还原出了这种传说中的忍具，但实际上经过测试，这种东西在水面上连1步都走不了。其实用浮力公式稍微计算一下就知道，这几块木板就算自重是0，它们产生的浮力也是完全不足以支撑起一个成年人的。那么有没有可能是亚当制作的忍具有问题呢？亚当决定再用现代材料重新制作一双能在水面上行走的鞋子试试看。这次他使用的是密度很小的泡沫砖作为基础材料，并且根据浮力公式提前计算好了这双鞋子能产生的最大浮力约为120公斤。按理说这个大小的浮力让亚当稳定的浮在水面上应该是没什么问题，但在实际测试中他才发现自己只考虑了浮力大小的问题，却没有考虑平衡问题。穿着这双鞋子在水面上能稳住自己的身体就很不错了，想在水面上移动就完全无能为力了。用现代工具加上精准计算过浮力都无法制造出来的忍具，两人认为在古代日本应该就更不可能存在了，所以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两人推测忍者所谓的在水上行走应该是一种夸大其词的说法，他们可能只是借助了一些工具能够在淤泥或稻田上行走而已。据说面包掉在地上一定是涂有酱料的那一面朝下，相信很多人都遇到过类似的场景。那么这种说法是真的吗？为了研究这个问题，亚当制作了一个可以自动将面包片从桌子上推下来的装置。他的实验显示，一片面包从桌子上掉下来，正反面朝上的概率各占1半，是很标准的随机分布。但杰米认为亚当设计的装置对面包片施加的推力过大，影响到了实验的结果。于是两人又重新制造了一套可以自然释放面包片的装置，并且严谨起见，这次两人使用的是涂了黄油的面包片。结果24片面包中有12片是黄油面朝上，12片是黄油面朝下，依然是5:5开的比例。两人认为这个实验可能也和掉落高度有一定关系，于是亚当又来到工作室的顶楼进行了一次实验。这次他分别进行了涂黄油和不涂黄油的2组实验。
在不涂黄油的实验中，一共48片面包，其中有26片正面朝上；而涂抹黄油的实验中，同样48片面包，有29次都是黄油面朝上，只有17次是黄油面朝下。所以涂有酱料的面包在掉落时，并不是每次都是涂有酱料的一面朝下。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但在生活中我们确实会遇到这种情况更多一些，因为大部分餐桌都是70多厘米高，面包片在这个高度掉落，通常都只能旋转半圈，而按照人类的习惯，无论是放在手上还是桌子上的面包片，都是涂酱料的一面朝上，旋转半圈刚好会让涂酱料的一面落地，所以才会让人有这种刻板印象。那些高层写字楼的落地窗真的安全吗？相信很多人都思考过这个问题。美国有个狠人老哥还用自己的生命去验证了这个问题。他在24楼用自己的身体多次撞击落地窗，结果终于把落地窗撞碎了，同时也把自己的命赔了进去。这个问题验证起来非常容易，两人在工作室建造了一条滑轨，只需要用和成年人体重相同的沙袋以一定的速度去撞击玻璃就可以。两人将一块高层楼房使用的玻璃安装到了一个木质框架上。通常高层写字楼中都会装有通风设备，这会导致室内外存在一定的压强差，两人需要把这一部分也考虑进去，所以两人还对木质框架做了密封处理，并且用一台抽风机将框架内部的空气压强降低了1000帕左右。实验开始，两人用一根弹力绳牵引沙袋去撞击玻璃，不过单根弹力绳的拉力很弱，沙袋的撞击速度很慢，于是两人逐渐增加弹力绳的数量和牵引距离，结果两人只用了2根弹力绳和2.7米的牵引距离就成功用沙袋撞破了玻璃。高速摄像机显示，沙袋在撞击玻璃前的移动速度只有2.6米每秒，是人类很容易达到的速度。所以最后两人总结，非要自己作死的话，高层写字楼的钢化玻璃确实也能被人类撞碎。本条留言被证实为真。据说在飞机上入厕一定要先起身再冲水，因为坐在马桶上冲水有可能把自己的屁股吸在马桶上。据说在欧洲的某次航班中，就有一位旅客遇到了这样的问题。为了验证这起事件的真假，留言2人组特意到旧货市场购买了一台在飞机上使用过的马桶。据工作人员介绍，这种真空马桶在地面上工作的时候会产生约21千帕的负压，在高空工作时会产生约55千帕的负压，确实有一定的概率能把人吸到马桶上。搞定马桶后就要寻找实验对象了，因为都不想亲自来做这个实验，于是两人叫来了凯莉，让凯莉穿上紧身衣，再用3D 扫描设备复刻出了一个形状相似的仿真臀部，这也是凯莉在这个节目中的初次登场。搞定道具后，两人用它进行了第一次实验。仿真的臀部模型很难和马桶完全贴合，无论有多大的压强差，都无法让臀部吸附在马桶上。亚当只能主动帮仿真臀部填补一些漏气的位置。按照压强公式计算，马桶工作时能对仿真臀部产生204公斤的吸力，但实际上因为密封性和马桶负压无法持续等原因，两人在实际测试中发现，只需要34公斤左右的力量就可以把仿真臀部从马桶上剥离，完全在成年人的力量范围之内。严谨起见，后来亚当又用自己的屁股做了一次实验，他发现在马桶工作的时候，屁股上确实能感受到不小的吸力，但人类的双腿毕竟非常灵活，只要稍微留出些缝隙，就可以很轻松摆脱马桶的束缚。所以最后两人总结，在飞机上使用真空马桶并不会把人吸附在马桶上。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据说这是人类早期制作的一种永动机，在8个对向连通的圆筒内装填一定量的甲烷，圆筒运动到水下之后，甲烷会快速气化，上升到顶端的圆筒中再次冷凝，然后在重力的作用下持续做圆周运动。那么这种设定真的有可能实现持续运动吗？起初亚当用8个煤气罐制作出了这种机器，但所有的工厂老板都认为他制作的东西很不安全，拒绝为这种东西填充甲烷。于是亚当只能继续修改自己的作品，他重新焊接了这套装置所有可能漏气的位置，并用其他密封材料做了双重防漏保险。测试过没有问题之后，亚当终于如愿在工厂加到了甲烷，但经过测试，它几乎完全不会旋转。没办法，亚当只能额外增加一个加热装置，让它加速甲烷的气化和液化。这次水车倒是转了起来，但速度非常之慢，要1分多钟才能转一圈。这样的东西显然是不能被称之为永动机的。本条留言被证实为假。
用电池驱动电机旋转，再用电机旋转的动能为电池充电。那么这套系统能永无止境地运行下去吗？这也是人类早期探索永动机的项目之一。这种设计验证起来非常简单，很快几人就把这套设备组装好了。电机启动之后，虽然它一直在持续转动，但传感器显示电机的转速其实在缓慢下降。专家也告诉二人，用这种方法，电机消耗的电能肯定是大于它产生的电能，所以即便不对外做工，这套装置也是无法持续运行的。这种永动机设计也是假的。爱丽丝用硬币爆改的短管霰弹枪具有极大的威力，在穿透丧尸的身体后，还能嵌入到混凝土墙面中。那么用这种方法爆改的霰弹枪真的具有这样的威力吗？亚当并没有完全按照电影中的方法去改枪，因为尺寸最小的1美分硬币直径为 19.05 毫米，而现在的主流霰弹枪口径几乎都小于这个数值，少部分大口径霰弹枪都已经停产多年了，所以大部分的美元硬币其实都塞不进霰弹枪中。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亚当特意制作了一个类似消音器的铝盒，铝盒的开口刚好可以容纳1美分的硬币，只要做好接口处的密封，再用霰弹枪发射一枚空包弹，就可以像电影中一样用霰弹枪发射硬币。退去后，第一次实验开始，亚当扣动扳机，将一枚硬币成功发射。高速摄像机显示，硬币的飞行速度高达914米每秒，约为2.7倍的音速。但下面的混凝土墙面只是被砸出了一个坑而已，并没有被硬币嵌入其中。后面亚当又尝试了用硬币去设计一个仿真人头，结果他同样无法穿透仿真头骨，毕竟一枚硬币的重量只有2.5克，即便是速度达到了2.7马赫，能造成的破坏力还是非常有限。所以用硬币代替子弹并没有那么强的威力，电影中的情节被证实为假。